Hello， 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大家又来到神话命理频道，我是神话。今天跟大家介绍流月的威力。相信很多的观众朋友，他只要有听过流月的，他们都会对流月产生好奇，因为，只听到流年，他们因为大部分的人哈，他只知道说流年，哎，我走什么运，他就以为他就是走流年的那一个运，他们忽略了流月的威力，比方说。我们每一年的立春，后的第一天，那就是新的一年的开始。那你的日子是一年一年的过，还是一日一日这样过？我们立春过后的第一天，就是第一个月，每一个新年的第一个月，那我们的运势就进入了流月。那流月，它到底有什么样的威力呢？听起来很惊悚哈、我相信很多观众朋友会想要了解，在我们的八字里面，要如何去判断我们自己每个人八字流月的运势？那今天神话老师就来跟大家，简单用粗糙的解释。首先，比方，我用一个，八字的格式，比方说是庚日主，这是天干，那地支，地支先不管，好，不管这是什么，他的日主是庚，那如果他走到甲连，走到甲连的话。大部分的人就是不懂八字的人，他就会以为说，哎，今年我走财，因为金来克木，他以为这个，假设他这个财都没有被合，没有被克，他就是进入他的八字里面。可是你觉得他就一定很好吗？不要忽略了。它的后面，这个是年哦，这个是流年哦。它的后面还有流月，还有流月。那这个时候，你这个财保不保得住，就要看流月是什么了。那怎么看呢？其实很简单，照样是五行生克。我们就是要看这一个甲木，看看它跟流月相互之间的关系跟作用，就是合生克。然后流月进入，然后再用流月就是进入那个八字里面，看产生会对这个八字产生什么样的影响。不要自己乱批哈，我现在是单一论哦，不是所有的情况都这样子哈。假如说这个甲一年十二个月十天干，那他一定每一个天干都会遇得到。首先你遇到乙月呢，甲己一合，哦，不好意思，你的财被抢走了。那还有遇到庚月，破财，金来克木。我们日主是不参与所有的五行生克哈，他就是在这边等着被克而已。也等着被保护哈。那当然，你说，哎，这个时候出现的多了一个庚，
到底日主的力量大还是流月的力量大？不好意思，日主没有参与五行生克，日主他就是一个雕像，这边一动不动的等着被克，就是要么就是等着被保护这样子。那当然是这一个庚的力量，流月的力量会比流年大运甚至比日主的力量都要大。日主是抢不过，就是两日主是抢不过流月，抢不过流月的这一个财，他一定会被克，所以他的情况就是破财加出干，又破财又出干，那一出干就更惨了。那还有一个，不会拼命的人，他以为说我这不是多一个财吗？不是，表面上看起来是，实际上不是。哎，老师，你不是说流月的威力很大，那我现在流年又有财，流月又有财，那他的财的威力就会倍增了，如虎添翼啊。拍谁哦，我告诉你，因为流月后面还有流日，它的力量会一个比一个大。为什么？因为它的速度一个比一个快。那我们今天的主题是讲流月，所以后面流日我就不提，不多说了哈。我只告诉你说，你走到甲的时候啊，你不要以为说哎多了一个财，它就怎么样。他不怎么样，他就是这样子而已，他也没有去增加他的什么力量，反而这个甲出现他会带衰这个甲，他会连累这个甲，怎么讲，会一起消失。那如果是老师，那乙木呢？那乙木可以吗？没有用，没有任何作用。不要问我为什么哈，你问我为什么的话，可能要讲到100多集才讲得完。反正就是，流月它的威力，没事跟好事的时候，它不见得发挥得了作用，但是一有事的时候，流月它会捣乱你整个八字，本来是好的，会变成一下子会瞬间的坠入谷底哈。所以我们不容忽视的流月的力量，它非常非常的值得我们去注意。不是说流月，哎，老师你不是说流月进不来吗？有一些流月它进不来，那如果它进得来的流月对你又不利的，它对你有利，那当然就好了。那如果它对你不利，那你就满盘皆输，就全军覆没了。整个就算你整个八字天干地支都很漂亮，它很有可能会因为一个流月来捣乱，你整个八字就毁了。你那一整个月可能就会会发生大大小小不同的状况。有的很多时候会发生，我一再的强调哈，很多时候会发生瞬间的事。当然建议的就是不要自己去想象八字，不要认为自己会批八字，不要认为哎我看了一些影片我就会批命，真的不是你想的那么容易哈，不是你想的那么简单。如果这么容易就会批命的话，我们那些命理师不需要被栽培这么久，才能够出师，也不会说，其实，它这一个五行的组合错综复杂，它的变化，它只要一个字不同，它就整个命盘都不一样了。所以，最危险的就是自以为懂，自己去批八字。我刚刚只是举一个简单的例子，
哈、哦，如果今天这个不是啊，你日主不是庚，嗯，随便了哈、哦，是戊好了，那这个就是他的官，这是日主的官。是女命，哎，今年走桃花，谁告诉你的？不是哦，不是哦，八字没有那么容易哦、它上面有什么，你就走什么运；上面没什么，你就没什么运，并不是这样子哈。那 OK， 就我刚刚讲的，那如果你流月遇到一个庚。你一定会遇得到，因我刚刚就讲了，因为一年有十二个月，但是天干只有十个，所以天干它在一年十二个月里面，它是必经之路，一个庚一个乙，啊一个己啊，一个庚一个己，不用太多了，哦，就这样，你这样这个关就已经。很惨的，被抢的被抢的被抢，烂桃花的烂桃花，什么状况都有了。所以，我们不要认为说，只看流年啊，我们打开农民历看一下流年，我今年走什么运，不要过于乐观哈。如果看得很好，哎，我今年走财走桃花走桃花，他只看流年，真的是你。过于的乐观了，八字不是这样看的。流月，其实魔鬼，我们讲的，我们经常讲的，魔鬼就藏在细节里面。那细节里面还有细节。那这个流月，它只是第一个细节而已。流月里面还有流日，流日里面还有流分。那，但是平时我们不会说去计算的。当然要算也可以算了，但是我们不会去计算的这么精哈，除非遇到一些正准备要手术的客人，要抓日子，或者说比较大的事情啊、终身大事，就是要结婚啊之类的，我们才会看到流日。我们一般我们其实流月就已经可以让你很惨很惨了，所以。有时候眼前看到的未必是事实，不要说哎，农民历就是这样写啊 ，OK 啊，那你就你可以自我的去验证看看，看看神话老师说的是不是，反正农民历应该随手也拿得到，那你看一下，你先知道你自己的命盘，然后再拿一本农民历，你看一下你今年是走什么运。我的影片前面。有教那个五行生克的，你看一下你的命盘是什么，然后今年的流年对照你的日主你今年是走什么运，那你看看你今年的运会不会很好，我告诉你一定不会啊，你一定不可能嘛、如果有这么容易，它这个后面还有写不完，它还有发生，它后面还有很多很多的状况讲不完，不是写不完，是讲不完啊。所以，不要自己去拼命哈。八字基本上能自学的，我敢跟你讲，没有，除非你自创，就是你自己发明的。因为如果你说你可哎，我自己学就会懂，如果你自己学就会懂。那你把人家那个创始人当成是什么？那个东西是人家研发出来的，他一定有他一定的 SOP。你自学就能够学到整套的 SOP。那如果你有这个本事，你可以自创另外一套新的规则就好了。你何需要去按照他的？如果这样都猜得中。哦、不管你是猜中还是蒙中，还是你顺藤摸瓜的摸中，
我告诉你不可能啊，我这个告诉你流月是相互的跟流年相互的作用来看运势，我告诉你也没关系，你也不会看，你也不会拼命啊，因为你根本不知道流月进来之后整个八字它的排列组合是完全的不一样的，它的状况不一样的，搞不好这个官有救，搞不好刚才的那个财有救，不一定，不一定，他什么时候有救，要看整个八字才知道，要怎么救也要看八字才知道，何时能救怎么救，这些都要，都不是观众朋友你们想象的这么的容易哈。那今天就分享到这里，如果这部影片对你有帮助的话，请帮沈荣花姐姐按一个赞，欢迎你们继续收看，那我们下一集再见，拜拜。